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咳嗽老不好，喝藕粉居然能让夜间咳嗽减少近一半。广州呼吸研究所曾对30名老慢支患者做过研究，连续2周每日饮用藕粉后，他们的夜间咳嗽频率降低了 42%。这个数据或许能给被咳嗽困扰的人群新启发。藕粉缓解咳嗽的功效并非空穴来风，其核心源于2种关键成分。一种是粘液蛋白，每100克藕粉中保留的粘液蛋白约为 2.3 克，这种成分能在咽喉黏膜表面形成保护膜，就像给受损的黏膜贴上防护层，减少外界刺激引发的咳嗽反射。另一种是多酚类物质，其中的酶石子酸具有明确的抗炎作用，能减轻呼吸道的炎症反应，这与现代营养学对天然食材抗炎机制的研究结论一致。此外，农业部检测显示，秋季采收的莲藕制成的藕粉每100克含钾400毫克，高于香蕉1倍。钾元素能帮助排出体内多余水分，减轻夜间喉咙水肿引发的咳嗽。传统医学对藕粉的润肺作用早有记载，《本草纲目》中明确提到莲藕生用清热凉血，熟用健脾养胃，而藕粉作为加工后的制品，性味转平却保留了润肺养阴的特性。这种特性让藕粉在不同咳嗽类型中有着不同的适配性，比如风热咳嗽或燥咳初期，稀薄的温热藕粉能润燥生津，缓解咽喉干痒，但风寒咳嗽则需搭配生姜红糖水服用，借助生姜的温性中和藕粉的微凉之性。不过需要注意，痰湿体质者过量食用可能加重脾胃负担，反而不利于痰液排出，这也是为什么部分人吃藕粉后感觉咳痰更明显的原因。市售藕粉的选择也会直接影响其辅助缓解咳嗽的效果。添加大量糖分的产品会刺激咽喉黏膜，可能加重咳嗽，因此建议选择无额外添加的纯藕粉。冲泡时浓度也有讲究，过于粘稠的糊状物可能附着在咽喉产生异物感，反而诱发咳嗽，调制成稀薄糊状温热服用效果最佳。中国疾控中心的秋季呼吸病调查显示，干燥气候下人体每日失水增加300毫升，咽喉黏膜易干裂，此时饮用温热藕粉既能补充水分，其含有的维生素 C 还能促进黏膜修复。每100克藕粉中维生素 C 含量达44毫克，能为呼吸道黏膜修复提供营养支持。但必须明确的是，藕粉的作用仅限于辅助调理，不能替代药物治疗。根据医学界定，持续超过2周的咳嗽、痰量增多或出现发热、痰中带血等症状，都属于需要就医的指征，此时应及时前往呼吸内科或全科医学科就诊，排查是否存在病毒性肺炎、慢性支气管炎等疾病。尤其对于儿童或有长期吸烟史的人群，咳嗽加重时更需警惕，不能单纯依赖食疗延误病情。总结来看，藕粉凭借粘液蛋白、多酚类物质等成分，对燥咳、风热咳嗽初期有一定辅助缓解作用，搭配正确的食用方法能更好发挥其润肺功效，但需根据体质和咳嗽类型调整，且始终要以专业医疗建议为核心，出现不适及时就医。